为了能沉浸式体验钓鱼，我把家搬到了河边。哎呦！兄弟们好，现在是上午的9点啊。昨天下了一夜的雨，我们看看小鸡儿淋成什么样了。怎么感觉没什么精神？哎，正好上午风浪有点大，我们就拿昨天钓的那条鱼，给它换2个小伙伴。这么大的鱼换一只鸡，太那个啥了。你想换几只啊？今天要换2只，换不了2只别回来了。我又来换鸡了。换鸡。上次换1只太亏了啊，这次换2只。换2只了，兄弟。你看一下这个鱼大，这个鱼有没有那个鱼大？经过沟通啊，可以换2只。嘿嘿，一样1只是吧？对，换个颜色，家里1只也是黑的。好，一样1只。对。先跟你排个队。好，可以。下次换鸭子。可以。这次换2只，一下就同意了。我感觉是不是又亏了，兄弟们？先回去走。小鸡，你的伙伴来啦！哎，先来1只黑色的，进去。还有1只，嘿嘿。这只好看啊！哎，这只是公鸡哎，刚好2公1母嘿。现在一共是3只嘿，有伴了啊！哎呀，没有门儿，先用这个挡一挡，压上。哎，下午的话，咱们就去钓鱼。这个水位这2天一直都在涨啊。第1天来的钓位在那里，今天只能坐这里了。咱们今天依然采用这种焖干的方式啊。昨天的视频呢没有讲解太清楚，今天给你们详细的讲解一下。咱们在下竿之前，还是给它打点窝下去。这个是方块饵啊，雾化的慢。走你，主要是一个诱鱼的作用。这是昨天没用完的饵料，咱们直接捏成团，一个它打下去。走你！咱们先开点饵料，少开一点就行。好，再把鲫鱼饵料给它兑一点点在里面，这是让它雾化更持久。咱们加水，水比开到0.8，非常的厉害，水加多了。俗话说，水多了加面，再来一点。面又多了，再加一点。好，今天的手竿还是这根酱屋里9米，咱们钓焖竿一定要把这个铅座打开，看到没？它是可以滑动的。然后介绍一下线组，今天用的是6+4，上钩的弹簧，上饵料，下钩挂的玉米。饵料在上钩之前，先把它打粘，多揉打2下。接下来给大家看一下这个饵料跟玉米在水底是一个什么状态。因为这个玉米是塑料的，它带浮力，会减轻钩子的比重。饵料在雾化的同时，鲢鳙会把这个钩子吸到嘴巴里去，咱们一打就会出现正口的状态，并不是这个鲢鳙直接吃玉米啊，兄弟们。我们来抛下希望的第1竿，焖竿啊，这个钩子必须要打直，然后把钩尖露出来，等它沉底以后，只要有鱼在咬钩，竿梢就会来回抖，或者是直接拖走了，咱们一打就能中鱼。来了！啊！丢下去接口！我说的怎么？哎呦！我说的可能10分钟就上鱼。接口，兄弟们！别跑了！又焖干上。过瘾呐！气人！
先溜到边上来，别把窝子进了。鲤鱼，哇，好大！这么大一条鲤鱼。来看看这鲤鱼多大，我估计有个20斤左右吧。 4、7、8斤啊。先下户，先养起来。刚上一尾大鲤鱼，可惜我们的目标是花莲啊，咱们继续。家里就这条件。来，走你！完了，这个鲤鱼我带回去做鲍鱼了。可以，你拿走，可以，可以。谢谢。顺便称一下，看多重。左边的是8、9，差不多18斤啊，兄弟们。阿乐，哎，蚊子饿了，我要去烧饭了。可以，我再钓个半个小时吧，上来给你帮忙。弟弟，我想吃鸡肉了。那我跟阿乐商量一下。别说，赶紧抓大的啊！哎，过来，我揪着屁股了，过来。来了，兄弟们，搞到了！哦呦，先立起来，再发力了啊！不容易啊，左右钓友全收了，终于是手到了，兄弟们，过瘾！应该是花鲢，这条不小，已经在吐泡泡了。先稳住，还在往下涨。哎呦！退，先退。终于是溜翻了。好，呛2次就差不多了。好，抄。嘿，来看一下，上钩弹簧啊，下钩的玉米。钩子是带刺的，所以说钩的比较牢。先取下来。这是用玉米钓鲢用的第3尾，过瘾，下户。现在也到6点多，快7点了。其实这个玉米钓鲢用啊，并不是说非得是玉米，你像在这个下钩挂一个泡沫球啊，你只要有点浮力，能让你这个钩子的重量减轻，鲢鳙在吸雾化的时候，这个浮力把钩子带起来，有阻力，很容易就把这个钩子吸到嘴巴里面去了。所以说，这就是焖竿钓鲢鳙的一个重要性啊。那咱们也准备收了，宾弟在做饭啊，上去吃饭。宾弟，晚上吃啥？你自己瞅。鸡肉。蚊子说想吃鸡。就剩2只啦。好了，尝块肉。好吃好吃，手艺怎么样？不错。那么今天视频就到这里了啊，咱们明天见。